好，我是阿杜，在我身后是一道纯天然的大峡谷。在12年前的时候是有进行开发过的，当时投资了5000万，最后却血本无归，因为发现投资这个峡谷5000万是远远不够的。后面因为资金链断裂，就没有再继续开发了，所以这里呢也成为了一个废弃的景点，生态环境特别的优美，鸟语花香的，带大家看一看。不得不佩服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呀！这么大的裂口是怎么形成的呢？我们现在站的是低处，前面是高处，有一条溪水在缓缓的向下流，而我们现在脚下所站的呢，也是一块悬空的。就比如这一块大石头，它就是向外突出的很薄的一块石板，而且这个位置呢，它也是有一个石洞的，可以看到下面，非常的神奇。下面的水流也特别的清澈。在我们所站的位置呢，是有一道天生桥的，水流就是从这道石缝中穿过，一直向下流，所以这里呢也叫做龙桥大峡谷，或者说龙河桥大峡谷。周围大山郁郁葱葱的，左右两边山顶也是有人居住的，环境特别的优美。我们现在来到的就是龙桥大峡谷的绝壁栈道。这条栈道修了大概几百米的长度，就在前面中断了。这一块都是已经修好了的，做的水泥的护栏。我们站在这里看一下风景。这里如长江的夔门一般，重庆还有一个汉夔门，不过下面是有住家户的。下面是有一条溪流的，河水很清澈。这个地形啊，如同几万年前地壳运动把大山分成了两半，也如同刀削斧砍一般劈成了两半，非常的壮观。咱们现在往里面走一走，这都是之前开凿过的。在这个悬崖半空中修建这样的栈道，它的难度也是非常大的。在我来之前啊，听到本地的村民说，刚开始修建的时候啊，都是从山顶上吊钢丝吊拦下来的，在石壁上打上石孔，然后嵌入钢桩，在上面再修的水泥栈道。看看这些石头，感觉有一些裂缝，会不会松动呢？在这里走着都不敢往下看，两腿发软，头有点晕了。这一块呢是已经做好的了，再往前走那边就边上的护栏只搞好了钢筋，并没有修上水泥。我们看一下对面有好几个山洞，当地的村民说之前有人在里面熬宵。在湖北一些大山的山洞里面，很多年前都是有人在山洞里面熬宵的。但是很奇怪是，它都没有路，人是怎么下去的？真佩服古人的智慧呀！那几个洞还不算大，尤其是在我们所站的下面有一个巨大的山洞，看不到尽头的。这里之前是要开发成一个景区，媲美恩施大峡谷。这里的地形呢和恩施大峡谷啊也有的一拼，包括我们去过的朝东岩都很相像，但是最后却荒废了，资金链断裂，发现前期投入的这些钱根本就不够，后面还需要很多。其实大家看，还可以把这里设计一下，在峡谷的两边做一个悬索桥、玻璃栈道，是不是一个很好的创意呢？也可以做一个垂直电梯，然后在峡谷下面呢再稍微的改造一下，也可以做成人行步栈道，或者说在峡谷下面做一些建筑都可以，搞一些游乐设施嘛。因为很多景区啊都在做这种空中的悬索桥，做玻璃栈道，也是深受大家的喜爱。这个位置做玻璃栈道那可就太惊险刺激了。其实有很多创意都可以搞了，但这个需要很多的资金去支持。这里呢就是没有把钢筋外面包上水泥的，
还是小心一点，再往前走就没有路了，因为前面它也修到了尽头，这一块都长满了杂草，还是不往前走了，以安全为主。但这里的环境啊，真的是非常好，大自然的氧吧，这种野景点都没有人的。看一下，鸟语花香啊。如果能够开发起来，那就好了。这里就在大水井古建筑群的旁边，它本身也就是属于大水井景区的一部分。如果开发起来，可以联合大水井做一个更大的景区，也能吸引很多的游客过来。这下面就是万丈悬崖了，大家看，那个巨大的洞口就在那里，里面非常的深，估计以前是一个水洞，现在都是没有水的。在山的两侧，峡谷顶端也是有当地的村民居住的，他们在上面还种植着一些农作物呢。对面那个山洞啊，看着非常的恐怖，像一种物体。而且有听本村的村民说，之前这个峡谷顶端有掉下去过人，所以还是不要在这里久留，抓紧回去。